11月29日晚，刘亦菲、唐嫣出席某活动，两位女神身穿长礼服，搭配大红唇，非常有气质。刘亦菲还晒出和唐嫣佟大为合影，照片中刘亦菲和唐嫣都化着精致的淡妆，对着镜头卖萌，满满少女感，头贴头十分亲密。另外一张佟大为也抢镜成功，三人颜值超高，非常的养眼。唐嫣和刘亦菲是好闺蜜，唐唐已经连续3年给刘亦菲送生日祝福了，每次还都晒出两人美美搭合照，也是十分养眼哦。网友看到照片后纷纷围观并留言道，唐唐和仙女都好看，非常合体，两位女神瞬间提亮了整幅画面。佟大为是跑错片场了吗？优酷娱乐整理报道。这世界很酷。